你别叫四六分了，你叫六四分吧，改个名字吧，六四分念起来更顺口一点。嗯，好了，我知道你啥成分了。翻译上面写的有不准我们中国人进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八九。昨天18号的11:59啊，准备跨日之际啊，中国的甘肃临夏州积石山县发生了6.2级的地震，深度大概10公里左右，那造成了百人的 A 死，而大大小小的余震啊，高达了275次。而这个甘肃周边的地区啊，甚至到了青海啊，也造成了这个不同的伤亡。那我们可以看到一些影片啊，许多的学生逃出来就地生火取暖。因为当下的气温据说是-12到15度之间，那非常的寒冷，我可以理解这种寒冷的感受，因为我在德国也是经历了-15度的暴风雪。那很多人逃出来之前呢、根本就在睡梦之中，很多人也来不及穿这个厚衣服，果断就拉着棉被出来了，什么保暖的工作都没有做好，甚至有男大生啊光着屁股跑出来逃难。我们带大家来看一些这个画面哈。我们国家的总统啊也发文表示哀悼，指出啊，如果中国有需要救援队的话，台湾可以随时提供援助。那就在我们发挥同情心的时候啊，小粉红又出来给自家的祖国招黑了。我们可以看到一些小粉红在感叹什么，为什么不是日本？甘肃地震祝平安，亲爱的地球，请下次瞄着日本震。西安地震这么严重，转转到日本吧。怎么不是日本地震呢？甘肃地震已致86人 S， 96人受伤，去震小日本吧。这只是其中截图的画面啊，网络上更多。那各位懂日语的，再麻烦你们大翻译运动一下哈。前几天北京地铁不是断成2节吗？结果下面又有一堆小粉红在呛，怎么不是台湾或是日本呢？然后还说什么台湾人啊，县市报会来的。我只能说，为什么每次你们说这个话，然后就会有一些事情发生在中国？今年暑假这2-3个台风，你们还学不会什么叫做闭嘴是吗？都在欢庆台风去日本，结果都跑到了中国，还造成严重的打击。刚好还配合一个内奸呐、把这个天灾变成泄洪的人祸。为了保雄安新区嘛，我只能说啊，给予救援队帮助，我觉得是非常正常的哈。但给予物资，我就觉得先不要。我们看中共这几年把捐来的物资，各国给你的物资都拿去干什么了？不仅各国的物资啦，连你们自家百姓捐出来的物资，你们大部分都拿去干什么了？3年前，你连10元的贴文啊，那个封条你都没撕，就直接拿去网路上变卖。今年的涿州、霸州是不是也发生类似的事情啊？因为我们国外都不捐了嘛，对不对？变成你们中国民间捐，结果呢，还是很多很多官呐、把那种物资拿来摆拍啊。或者是转卖物资，那中国民间团体啊，你们也是啊。如果你们真的想要捐物资的话，麻烦你们自己组织或是委托信任的亲友到场发放，不要透过中共之手、党支部之手，绝对不要。当地官员什么村干部，尽量能避免就避免。你捐100箱，可能只有60-70箱到他们手上，而剩下的30-40箱就是回扣，人家可以拿去卖，对吧？你知道中共也会利用天灾去赚这种国难财，你们利用这个去壮大中共，弱化百姓，富国民弱。那当然，有些网友也开始质疑啊，中国政府一定又会各种隐瞒的数据或是造假。那像是这个网友说，地震6.2级，这个震源深度10公里，浅源的剧烈地震直接影响范围不大，约20公里，但是在影响范围之内的破坏力极大。震中央位于柳沟乡，也是积石山县城边上，影响范围之内的人口，我查了当地的人口分布约50000人左右。那这个统计 S 的人数是持续上升的啊，它还有附一个图二的全景嘛，这也就是基本上都是底层的砖混建筑，应该采用了大量的预制板，这会带来很多人的 S。我只能说，当年的唐山地震啊，中共在几天之内迅速回填铺平，你人都还没过那个黄金抢救的时间，你就铺平。掩埋住了，对吧？温州动车也是啊，要不是有良心的小队长执意违反命令要救，我看那些人就跟温州动车一样就地掩埋了。而这次发生地震啊，又有学生指出啊，学校逃生的大门生锁，有人把门砸破了才逃出来啊、这一点我一点都不意外。新疆大火是怎么发生的？忘了吗？很多中国的学校为了省事，一刀切的管理。什么宿舍锁门这种操作啊，是违反是你们自己国内的消防法，对吧？而这不仅仅是中国学校做出来的特色问题啊，中共政府对于这种
政策也是一刀切的，所以上梁不正下梁歪嘛。你们光是一昧的骂学校也是没有用的，学校是学谁的？学上面领导，学更高层的党中央一刀切的。所以我这里不需要再举例了。新疆大火，动态清零啊、哦，还没准备够啊、哦，就躺平放开，多到不胜枚举的案例啊。那天灾人人都不想面临，所以劝小粉红多留点口德，不要在这种节骨眼上去故意诅咒欧美日韩台湾，导致我们对中国更加的反感，让一些人去喷你们的天灾，有些人忍不了去喷到你们的天灾，你们在故意把这种矛盾去放大，玩时间差，让这个墙内的粉红其他的爱国者看到，哎，你看了、啊、是台湾人是日本人先骂我们的、啊、我们才骂回来反击的、啊、你们是什么心眼什么心机什么的素质还不明白吗？而最近不是传出这个所谓的日本山口组要找一些中国网红，还有这个油头六四分吗？那这几天啊，油头六四分发文的文章 IP 都变成了中国的湖南，不知道是他很怕，所以把 IP 改到湖南，让人家觉得他可能在湖南，还是他真的连夜跑回中国去了，这不知道。当然他有没有日本国籍，这是一个谜嘛，这好像只能政府单位真的介入公开出来、哦、这就是一个罗生门，但他绝对是有日本永居的、哦，这是可以确定。而前几天他开直播途中啊，被一个中国网友呛爆，带大家来看一下这段画面。对，我评价一下我个人的这个看法啊，就关于您在这个日本做的这个看法，就是我个人是非常不耻您这种做法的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你们这些人啊，就是在这个在国内就是拍一些这个视频，然后煽动这些民族主义，然后收割这些流量。我这种你们这种离岸爱国粉红，其实我是非常看不起你们的。你说说理由，说说理由。为什么？说说理由。什么理由啊？这还用问吗？就是你们那张嘴上都是爱国，心里都是生意啊，不就是那档的事情吗？嫉妒人家挣钱，对啊，评论区没人敢骂，那我就来，咱们就好好battle一下嘛。咱们别忘了，我可是找律师的，律师是花钱的，兄弟，律师30分钟5500日元，律师是花钱的。对了，还有油头哥，你别叫46分了，你叫64分吧，改个名字吧，六四分念起来更顺口一点。嗯，好的，我知道你啥成分了啊，知道你啥成分了啊。知道你啥成分了啊？挂电话，不讲了，不敢讲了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，其实最大的关键点不是你有没有日本的国籍，这个我觉得一直以来都不是一个重点。重点是我们说的，你为什么后续 不再敢去这家店了？因为他换上了什么反共啊，什么六四啊，八九六四啊，这席维尼的照片，对吧？所以你不敢去现场带大家来看一下。哎，这家店换的更辱华的标语了。我们可以从这条影片明显的看出来，你知道六四是什么，对吧？你也不敢正面回答，所以你说，哎，我知道你是什么成分了。他这个潜台词就是，我知道了，你是反贼啊，啊，你是汉国党啊，但你不敢回答这个六四是什么意思啊，对吧？然后下面的这个网友截图还说什么，什么是八九六四，什么东西？你可不可以再去这家店看一下，现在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状况？他全部不敢正面回答。所以就是怂包嘛，面对中共害怕的东西，你更害怕被中共铁拳。还有一堆粉红在呛啊，就是没有六四啊，啊，或是六四没死人。对，那你就公开的露脸，像我一样啊，对不对？你就在你们伟大中国的平台啊，快手也好，抖音也好，微博也好，小红书也好，你就拍片说这件事情啊。你说支持邓小平镇压叛党叛国的六四分子，打倒了赵紫阳为首的西方敌对势力，六四绝对没有死人。你就放在中国平台嘛，你也不敢，你连支持党的声音你都不敢讲，连谈的权利都没有，你跟我说六四没死了。还有一个中国大妈也是长期居住在日本，却天天在进行反日活动。我们可以看到像一些什么核废水啊，还是什么反日本的游行的活动中，都可以看到她的身影。而她还跑在第一线，对吧？她都在前面，她也跑去大闹过日本的餐厅，带大家来看一下这段影片。牌子上面写的有不准我们中国人进入，他作为一个中华料理店的店主，用着我们的中华料理挣钱养家，但是他不准我们中国人进入。今天呢，我就去会一会这个巴嘎店主。必须说啊，
这家店的标语写的是什么？因为特赦管理的原因，所以禁止中韩的人入内。而他最开始那个六四分的影片，他也在里面说明了嘛，因为他妻子身体不好，怕被这个感染，所以呢禁止这两个国家的人进入，对吧？而且他后续也更新了刚来到日本的中韩人啊，先禁止进入。尤其是今年这个年底啊，最近这一两个月，中国是不是也有各种新的东西出来了，对吧？而这个标语啊，它从20年就开始放在那边了。那他在影片中也没有说恶心的中国人，这句话是那个中国网红六四分乱翻译的，这种行为才是真的恶心。而你看，不止他嘛，还有很多中国网红嘛，甚至有一些奇奇怪怪的这个在日本的中国人，你明明就看得懂日语，你还硬不说他前面那个前提，对吧？因为这个特色管理的原因，因为他妻子身体不好的原因，你这些通通都不讲，你明明就懂日文。像我们这些人不懂日文，对吧？你们这些人真的是非常的坏。而且搞笑的是什么？我必须明确的说一点，在中国就是一堆小粉往欧美日韩台湾跑，对吧？然后天天组织这些活动反这些国家啊，夸赞这个中国啊祖国多棒多好，然后贬低我们这些国家，但身体又非常的诚实，要让小孩拿我们这些国家的国籍或是身份，你要让他取回中国的国籍跟身份，他又不愿意了，对吧？或是财产大部分放回去，他又不要了。那在欧洲其实也有他们自己欧洲版、中东版的小粉红，我在欧洲也看到很多啦，他们基本上跟中国粉红真的是一样欸，他们跑来欧洲，然后痛骂欧洲各国政府，要求各种的福利政策无条件的给他们，贬低欧洲，赞扬自己的中东国家。你要他回中东，他又不敢，他也不肯。那他又想要把欧洲变成中东的那种形态、那种模式。所以我真的有时候觉得，为什么中国可以跟这些国家当好朋友，不是没有原因的。有时候真的收起我们的同情啊，跟援助。有时候帮越多，反过来我们被喧宾夺主，被鸠占鹊巢。好了，今天的影片到这结束。喜欢记得订阅，不喜欢记得一定要把我封锁。我是八角，下次见了，拜。